今天决定出去拍一个肺部的 CT， 所以说浅浅的化一个妆，先用遮瑕，习惯性的用手涂一下遮瑕，然后再用美妆蛋稍微定一下妆就可以了。今天的少涂一点，没有什么重要的场合要去，就去一下眼，然后可能再去配个眼镜吧。眼影部分的话是我最爱用的 CT 的玫瑰豆沙盘，这个盘的颜色叫什么忘了，在眼皮上，这个卧蚕浅浅一画卧蚕就出来了，还是好像是小浩鼎还是什么牌子忘掉了。There's no other 有点东西是被种草的，在网上大概50块钱就可以买到了。等到加热的时候，浅浅的拿出来散用的话，人气色就会好一些。鼻头不要那么大一条。这个睫毛夹的话，一夹就可以就行了，还是挺方便的。我最喜欢用的这个睫毛膏呢，还是Kiko 的这个还是挺方便的，浅浅的一涂，定型的效果你看跟还是挺好的。把唇线丰富一下，出门啦。还专门找了一个比较远的医院呢，约好了在等着拍 CT。觉得这个小房间呢，还好没事，然后还去验了一下光背，发现你的度数随着年纪的增长还是小了，还是要偶尔的